朋友们注意，这是月薪3.5万的老焊工总结出来的焊接技巧，看这个焊接手法，简直是一种享受。如果需要连接这2个方管，需要在另一个单独的方管上画好相同角度标记线，切割的时候可以切割为漏斗形。在连接的时候，这个特殊形状会增加坚固程度，也可以使得角度更为平滑顺眼。第二个，在钢管上的一端画出4个相同的等腰三角形，按标记线切割以后，把剩余的锯齿靠拢到一起。焊接打磨完成以后，就可以把钢管打造成尖头。第3个，按照尺寸画出3条直线，两边的直线分别画一个等腰三角形，底部画成圆弧形。切割掉2个三角形中间的部分，就可以把这根方管完整的扣在另一根方管上。第4个，把钢管一端的其余3个角都切除掉，就可以把3根方管相结合，焊接成一个立体直角。